大家好，我是东桥的包博，我们先来介绍日光的两天一夜自驾游吧。我们这次的行程除了会介绍几个日光必去的景点以外，也会吃吃宇都宫的饺子以及逛逛足尾的 outlet。 那我们先从超过拥有200家饺子店的 Gyoza no Machi 宇都宫开始吧。那为什么宇都宫这个地方会以饺子闻名呢？因为战争的时期，宇都宫的陆军团由于常驻在中国的东北地区，当他们返乡的时候，由于太想念饺子，所以就把饺子带来这边发扬光大。第一站到宇都宫的原因是这里距离日光并不远，从东京开车或是坐电车都可以经过，可以当作吃中餐的休息站，尝试看看日本饺子跟台湾锅贴的不同，应该也会是蛮有趣的体验。我们接下来一路开车一个小时左右，首先到达的是日光的中禅寺湖，我们就在湖边几个景点游玩吧。首先沿着游湖步道散步，可以到达英国大使馆别庄纪念公园。自明治中期至昭和初期的这段期间，中禅寺湖畔以各国大使馆为首的许多外国人别墅纷纷建立于此，成为日本的国际避暑胜地。这栋建筑物原本建于1896年，是对明治维新带来重大影响的英国外交官萨道义的个人别墅，后来才开放给一般观光客参观。在这个大使馆这边啊，你可以直接坐下来，然后饱览这个一望无际的中禅寺湖的美景。那看完欧风建筑之后，我们来看一下中禅寺吧。这寺庙已经建立1250年了。那因为历史悠久的关系啊，里面有不少重要的国家文化财哦。走到寺庙的最上方，可以看中禅寺湖的湖景，虽然当天雾雾的，但也颇有美感。离开中禅寺湖大概开车15分钟，我们来到了华岩瀑布。这个瀑布为日本三大名瀑之一，高约97公尺，从停车场要搭乘电梯才能到瀑布底部。我们现在经过这个长长的步道啊，大家就可以看到整个瀑布的正面的景观。这边有卖高原牛乳，哎，看瀑布喝牛奶。那瀑布旁边啊，也有一个很不错的商店街可以逛逛，买一个当地的甜点。这其实吃起来就像那个马卡龙一样，只会比较硬一点点。离开瀑布，时间也不早了，我们接下来前往今晚下榻的饭店——日光车站经典旅馆。这个饭店就位在日光车站的正对面，所以地点非常的方便。由于日光是一个很知名的观光景点，大家应该就可以很容易挑选自己喜欢的饭店。晚餐我们是吃饭店附的吃到饱 buffet， 有蛮多种料理可以选择的，而且居然还有螃蟹脚吃到饱。日光车站周遭晚上比较没有餐厅，所以我们建议挑选饭店的时候挑有附早晚餐的 plan。 我们吃完晚餐后，今天的第一天行程就结束咯。我们第二天的第一个行程来到了距离饭店开车10分钟就可以到达的世界遗产东照宫。由于东照宫是一个非常知名的景点，我们建议9点开园的时候就准时到，以免人挤人。日光东照宫的参拜呢，进去要1300元的门票，然后可以看到5个国宝以及许多重要文化财哦。那日光东照宫呢，是为了要祭祀德川家康他神格化之后的神明东照大权现。离开东照宫之后，我们再往中禅寺湖的方向开车，来看看3个自然景点吧。首先是龙头瀑布，这里附近有来回约40分钟的健行步道，秋天时可以一边观赏瀑布，一边观赏红叶，享受大自然清新的气息。另外，瀑布本身也是奥日光三大瀑布之一，宽10公尺，长210公尺，落差60公尺，气势宏伟。接下来，我们到了战场之源。这个地方啊，虽然叫战场源，但其实没有发生过任何真的战争。对，其实是呢，传说中啊，有神明为了要抢夺中禅寺湖的时候，然后在这里有发生了战争。
最后我们来到了汤瀑布，这个瀑布高70公尺，长110公尺，宽25公尺，与华岩瀑布、龙头瀑布齐名，被称为奥日光的三大名瀑布，也是我们此趟旅程的第三个瀑布。每个瀑布都有自己的特色，很建议大家来日光的时候都看一遍。接下来稍微开车1个小时左右，我们来到了另外一个温泉圣地鬼怒川。今天也到了中餐时候啦，我们来吃鬼怒川八家定食。这皮啊非常的酥脆，然后这个菇呢也非常的香甜。吃完中餐，稍微在温泉街走走吧。鬼怒川这里有个自然景点叫龙王峡，名字的由来是鬼怒川水流侵蚀岩石，形成犹如龙一般的景观。在这里散步可以体会到大自然的鬼斧神工。现在时间大概是下午2-3点左右，也该是慢慢开车回东京了。但我们的行程还没有结束，从鬼怒川开车大概1个小时，可以顺道经过佐野 Outlet， 怎么能不去看看呢？这家 Outlet 的设计啊，有点像是操场的跑道，所以你可以就是从头逛到尾，一次把所有商店逛完。我们这支影片呢是非常适合秋天来东京旅游的时候一起规划进去的行程，可以边享受枫叶，然后边看看大自然。我是鲍勃，大家下次见，拜拜。